与狂徒啊，徒儿，去林子里避避，我要会会这老头。这老头很厉害。男爵武学泰斗，天选老人，杀你，只需要抬个手。那不如师傅，师傅连手都不需要抬。 玉狂徒，咱们也有整整7年未见了吧？你是武学泰斗，我是魔头剑仙，见面无非是打架，不见也罢。听老朽一句劝，回头吧。你是什么东西？你有什么资格来劝我？李长生会听你的劝吗？我连李长生都敢打。 你有什么资格在我面前说劝？你这一路只胜不杀，借水为剑，借花为剑，借叶为剑，就是从未拔剑。你是在蓄养剑气吧？剑气养足，杀意养够，再出一剑，就是惊天骸地了。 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很聪明？别人都看不透，你都能看得透。如果我对你出手，你保证不需要拔出你的玄风剑吗？若是拔剑，那你这一路辛辛苦苦蓄养的剑气可就泄了。<笑>你这个老东西！ 活了这么久，倒是没有白活。北离这些年仗着有个李先生，始终压南爵一头。南爵武道的气数本就不如北离，若是你执意要与燕翎侠一战，无论谁胜，都躲不过两败俱伤啊。 南爵武道危矣，所以你再听老朽一句劝，回头吧。拿南爵来压我，南爵又算什么东西？谁拦我，我就杀谁。你若动手，我就拔剑；我若是拔剑，你一定会死。 怎么，怕了？不要以为一把年纪就有资格站在高处跟我讲道理。像你这样的人，早就该活不过今日了。你这是要一意孤行了？就为了这个第一高手的名头？ 今日过后，天选老人就只是一个老人了。